嗨，各位好朋友，刚才聊天室聊得不过瘾的话，我们等一下继续留言板聊哦。对了，这个礼拜来讲个军中鬼话，这是我一个好朋友火柴兄提供的鬼故事。火柴兄，等一下留言板露个手，让大家认识你一下喂。好啦，在故事开始之前，我先跟各位讲一下，因为我是海军舰艇跑船的，所以对陆军的装备不是非常清楚，画得不好的地方，大家不要编我就当作是一个茶余饭后的话题好了。那么故事就开始咯。大家好，我是火柴。当过兵的都知道，每一个营区最重要的就是弹药库，因为满满的弹药在那一边，所以都会坐落在最角落或者最隐蔽的地方。因为太重要，所以一定会有两个哨点，一个正哨，一个副哨。由于在位置最偏远的地方，所以我们都要提早40分钟把下一班的卫兵叫起来。我还记得走过去最快也要10分钟，更何况还有2个上坡，走起来非常吃力。那天跟往常一样，检查过装备之后，我就带着新兵出发。弹药库哨口的附近停满了营区的大型战术轮车，有悍马车，还有一些德利卡。因为在偏僻的地方看到这些停放的车辆，每次经过的时候，总是觉得特别的阴森又阴凉。当我们经过这排卡车时，听到了车子里面传来了奇怪的声音。我跟菜鸟马上停下脚步，拿着手电筒确认一下，检查看看有没有可疑的人物，还是其他的卫兵偷懒摸鱼。因为经常有一些卫兵会躲在车上睡觉，这个都是常态了。我跟菜鸟拿着手电筒快速的巡视，仔细的检查，一切没有什么状况，放下心，正准备要走的时候，却发现那个菜鸟没跟上来。喂，你站在那边干什么啊？走了啦！好的，班长。远离了这排停车场，终于到达了哨口。菜鸟眼神有一点惊恐地告诉我：班长啊，我们经过那辆车子的时候，我看到了有2个小孩子，一男一女，他们趴在车子窗户的玻璃，2个人一直看着你耶。我吓了一跳。那个菜鸟又接着说：因为我跟在你的后面，我以为我看错了。后来快要离开那个停车场的时候，我回头看，那2个小孩子就在我的眼前，像一阵雾一样慢慢的消失了。报告班长，我没有看错，我很清醒哦。听菜鸟这么一说，我也吓到了，但是为了要安稳他的心情，我就安慰他说：别想太多了，那个是你的错觉，再乱讲话我就把你送军法哦。隔天吃完早饭之后，我跟比较资深的老中士聊起这件事情，因为这位老中士在这边比较久，比较了解这边的故事。结果老中士只是轻描淡写的告诉我，原来要去弹药库的那2个上坡附近是一片乱葬岗，再加上有几辆德利卡也是事故车，所以会发生什么事情也不会太意外，叫我不要想太多。听完了老中士这么讲，我顿时觉得毛骨悚然，因为这个老中士平常不太喜欢开玩笑。后来那个小菜鸟偶尔还是会看到一些奇怪的事情，都会3更半夜的偷偷跑来跟我讲，就像茶余饭后的话题一样。不过大家放心，我在那边还是平平安安、健健康康的服完我的兵役，到现在还是我人生中最难忘的一段经历呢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到这边结束了。先在这边感谢一下火柴兄大力提供这个惊悚精彩的鬼故事，下次有机会我也来分享一些我在军舰上面听到的一些鬼故事啦。对了，很好奇一下，这里有没有海军舰艇的好兄弟们，请等一下大家留言板留个言一下咯，因为真的很少碰到海军的兄弟尤其是跑船的。下个礼拜开始，如果没问题的话，应该可以顺利的推出灵异照片系列，我会放在故事的后面，大家一起来闲聊。前面几集芦苇会先公布一些大家耳熟能详的比较有话题性的照片，我们顺便温故知新一下，也更希望这些照片让大家在下面踊跃留言。好啦，
那么就期待我们下次空中聊天室见啦！干杯啦！你听过电梯的都市传说吗？小心走进去，把你带到别的地方呀！钓到大鱼，不要太高兴啊！小心你一边吃它，它看着你跟你说话呀！